long sunshine hours and large temperature differences, Xinjiang enjoys the bounty of fruit. Here in Kola, Xinjiang, the most famous one is the fragrant Kola pear.我们喜欢这个摘栗子呀，我们这个农民的收入嘛挺好的。我们那个老婆一起，9月8号开始杀栗子了，准备嘛可能一天嘛是个700到800块钱左右挣钱了，这个收入挺好的呢。喜欢嘛是干活，我们这个变化特别多了，高兴，我们自己也高兴。其中呢，我们本地的有100人左右，一般也就是20多天，基本上都这个采摘完了。以前我们那个自己打农药的时候，比如说防控上面，都是2个人操作，都要2天。我们那个无人机1天就可以飞放完，而且减少它的用油量，减少咱们那个人工。After being hand-picked, the Kola pears get transferred to a cold storage facility to then be shipped nationwide. 过去啊，就是没有冷库的时候，就是农民可能就是把它放到那个地窖里面去，那么它最多只能到过年，过了年以后也没有箱里可以销售了。但现在有了冷库以后，增加了一个销量，就增加到可以让它储存到7月份。